其实说500万之内最强呢，我从来不看好理想 L9它能吃掉多少真正来自那个宝马 X7 或者奔驰 GLS 他们这部分用户。我认为冰箱彩电大沙发这个奶爸思维它不能构成真正的产品竞争力。全新的蔚来 ES8，我觉得它才能真正对宝马 X7 或者奔驰 GLS 构成非常严重的威胁。为什么呢？首先，如果真的比配置，其实现在全新 ES8 它配置已经非常顶了。现在全系标配那个 Nappa， 它不仅是座椅是 Nappa， 它连门板、连仪表台通通都是 Nappa。全新 ES8 它的行政版和轻便版是标配了一个中岛式的冰箱的，我觉得它这种冰箱再配合上像是商务舱一样的这种座椅，你把扶手搭上去的时候，是要比理想 L9 那种招财猫式的那种座椅手往前伸才能去打开的那种冰箱，特别对于100万级这个用户来讲，更加具有高级感和商务范儿的。签名版它标配的那个22寸的锻造轮毂，真的我很少见到有哪个量产车它是标配的锻造轮毂，它给你那种气场。揽胜就算是它做一个电动车的版本，那也真的不过如此。你不管车内的这个屏幕再大，你也不可能装像一个200寸的巨幕吧。但是 ES8 它全系标配了一个 AR 眼镜，它就是能给你这种感觉的。同时 ES8 它的乘坐空间是要比宝马 X7、比理想 L9 都要更大的。虽然全新 ES8 它的空间很大，配置很高，但是我绝不是一个肤浅到通过冰箱彩电大沙发来去判定这个全新 ES8 它就是500万之内最强，而是我觉得它的机械素质方面，它就是一个4秒加速全景车身，一个非常顶级的机械能力的这么一个车。同时呢，它还有1500座换电站，说走就走，它有电动车的无敌的性能，它同时还有燃油车的便利性，它不仅在机械素质方面非常强悍，全新 ES8 它更强的是它能提供一种跟宝马 X7 跟奔驰 GLS 完全不同于他们这个时代的体验。我这次特别要说的是，这次全新 ES8 它的这次底盘，它在过滤这种起伏路的时候，把车身给收住的时候，让车身回弹是以1.5到2赫兹之间的这么一个频率去回弹。当你过这种起伏路的时候，会有一种非常自然、非常从容的这种感觉，因为它就是非常接近于人类呼吸的这种自然的这种底盘的呼吸感。如果没有蔚来自研的这个 iCCU 控制器把底盘所有的选项都给打通了，你是做不到这种体验的。除此之外呢，之前蔚来做了很多科技创新、用户利益出发这些东西都被友商给模仿了。比方说，你靠近车门的时候，把手自动弹开，手放上去一搭，那个门就打开了。还有那个 Nomi 它那个样子，以及它的这个交互人工智能以及这种交互方式，友商连 Nomi 的样子都抄。除此之外呢，这次劳斯莱斯工程师调教的超越了柏林之声音响的这么一个增强性杜比全身音响，还有那个无主灯设计的这个氛围灯，以及配合上蔚来自己的5分区的独立空调，还有那个智能香氛，它是可以模拟出那种自然环境的氛围感的。就是这种把车当成一种有生命感的这么一种产品去打造。如果你不是在中国，你没有这种底层的科技创新，你也没有这种以用户利益角度这种出发的这种产品思维，你是造不出 ES8 这种东西的。所以说理想 L9 它是很棒的冰箱彩电大沙发，那宝马 X7 GLS 在当前它是一个很棒的机械素质这么一辆车，那么全新 ES8 它就是兼顾了很强的冰箱彩电大沙发，以及超越了宝马 X7、奔驰 GLS 他们这种机械素质，同时还有我们中国企业才能在这个时代独有的科技创新，配合上以用户利益出发为导向的这么一个产品思维，才能生产出这么一个全新 ES8。所以现在来看呢，你从配置也好，还是从空间也好，还是从这种产品思维也好，全新 ES8 它就是在市面上独一无二的存在。现在全新 ES8 摆在宝马 X7、奔驰 GLS， 或者说摆在了理想 L9 面前，谁才更称得上是500万之内最强的？